老板现在跟你测试这个鸣碟喇叭，安装过程中不要碰到铁，碰到任何东西单单钉一个螺丝就好了。首先试一下，这个是6路的，这个是低音，这一个是高音，然后高低音一起。老板现在跟你测试这个喇叭发破，帮你测试发破。发出去的每一对喇叭都会在发货前检查每一对是否一左一右组合，以及测试功能是否正常。我们的喇叭都是有着碳水烟，保证我们的日本3叶喇叭纯正原厂产品